可是如果你去翻翻字典，你的 win 这个意思啊，其实不是像我们一般刻板印象里面说 win 它就是胜利的意思，它还有其他的解释。好，那它的中间一个解释，就是说得到，to get， 得到什么东西。所以你看到谈判要变成一个 win-win situation 啊，我觉得是以前某一位仁兄或人杰，不一定是男生翻译的啦，啊，他把它翻成双赢，因为 win-win 嘛，他想赢，他就双赢，听起来很好听。可事实上应该是说，谈判的目的让大家最好都能够得到东西。你把 win 翻成得到的话，意思就不一样了，跟胜利的感觉就不一样了。那这样听起来好像也能够比较能够去解释，到底什么叫做 win-win situation， 对不对？今天一个大饼，我只得到了1/20，但是我有没有 win？I win something, even though it's very small， 对不对？但是你说我得了1/20大饼，说 I win， 我胜利了，那你就是阿 Q 式的胜利，精神胜利法。所以大家知道，第一个谈判，大家常讲的所谓的双赢，应该是说参与谈判的各方都得到一点东西。那我们再继续追问下去啊，那为什么一定要参与谈判各方都得到一点东西？我很慷慨啊。其实啊，按照谈判学家他们的研究啊，因为山不转路转啊，往往在某些场合里面，今天你遇到某甲，10几年、20年后，说不定在另外一个场合，甚至不同的情境，你还会再遇到某甲，因为你永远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啊。因为各位的生活经验，我不知道有没有类似的这个情形啊，至少我遇过了。啊，有一次大学为了一个成绩，差点去找个老师算账去了，啊，就好险没有去找他，因为在我出国的时候，他也出现了，是某一个派外的某个这个党政要员的太太，所以后来那个教过我的老师说，后来吃饭吃到一半，他说，我觉得你好面熟哦，因为我们上课都跟他作对的，但是没有做那么明显。后来我知道说，反正那时候政大很小嘛，大家走一走都会遇到，啊，然后就混过去了。当时本来差点跟另外同学要冲去找他，你把考卷摊出来，算给我们看。因为，当然这个对侨生不是很公平啊，但至少我们班上侨生通常考的不会比我们好，而且呢，我们至少知道自己还有念点书嘛，怎么会成绩出来最后，几乎是全班所有修这些课的同学里面最后的，应该是有点问题啊。所以本来那个老师上课就是把当时我们还没有像那种影印机哦，它还是印成那个，可能在你们小学可能都没有，我处长跟我应该看过啊。这个它是用那个滚筒去油压的那种，不是油压那个，它比钢板好一点，它已经是那个外文那种印出来的字，但是它还要去用一个压的，反正印起来就丑丑的，对，还不像现在影印机这样就出去。他就把那奖励发给，然后他每个礼拜前一个礼拜指定2位同学去做报告。同学，你知道，尤其在我们那个年代，报告完之后啊，每个人报告就是把你发给我东西翻成中文讲给你听。当时没有老师教我们报告，也没有老师教我们怎么去写报告。所以至少目前啊，我觉得慢慢，虽然说我们教育界还有很多值得改进的地方，但至少有在进步一点点了。甚至以前我们报告，政大以前有个社会科学资料中心嘛，我们唯2，我大学上了4年课，好像只有2门课要我们要交报告。大家现在觉得不可思议吧？其他都是期中考、期末考或者还是过去。所以我们没什么机会写报告，也没有办法训练怎么样组织我们的思想。所以我们有一门课教报告的时候，每个人就跑到社会科学资料中心。然后那边都有当时全国社会科学的博硕士论文，每个人就把跟那门课有关的论文拿一个起来抄，然后因为那时候没有电脑，
大家可能会无法想象，那时候都是稿纸，我们就抄，把论文抄下来，然后有时候挑一节，啊，有时候挑一章，然后就这样抄，然后大家都约定俗成，大概写到40页，40张稿纸就差不多了。啊，当然你会发现有些为了要求成绩的女生同学啊，每次因为老师是每个点名，比如说他点名1号黄辉国，然后我们就把报告交给他，所以每个人都看他手上拿什么。然后那个要求成绩很高的学生，我们一看，我们在后面都会骂，因为他每次好厚一本啊，绝对不可能40页。但他为了要分数高一点，他就抄的比较多嘛，那我们只要应付一下就了事。我还记得我们那时候抄的是立法委员言论免责权的这个研究，啊，大2就写了，我也不知道抄完以后，现在脑袋完全不记得。但我记得我抄了一本，然后翻把它抄完。因为那本借回家，那本就你的，所以你可以保证别人写题目会跟你不一样。除非有人很早就开始写，然后他就把这本论文还回去了，那你就会抄了。所以那个老师我还记得，因为那时候我们80多个人上那个必修课，整个他报告单堆那么高。然后还叫2个男生把他搬回他的研究室。我们当时就这样的一个教学的环境。所以那个时候，我们在做这些研究的时候，其实条件很缺乏。但是分数就算，可是差一点，啊，我讲说另外一位老师，总之就是差点忍不住要去找他。好险没找，因为找了之后，其实那也不过才大概2年多3年，在国外跟他见到。如果当时跟他正面冲突的话，我相信啊，算分数的话，他绝对不会，他绝对会很难下台。但是你看3年后不小心在餐厅见到，哇，那个尴尬的程度哦，你大家可以去想象。所以为什么我们讲说谈判一定要给各方都留点东西啊？其实也没有说规定要每谈判的各方都得到点东西，而是呢，大家总会担心，今天是我得势了，啊，我占上风，可是万一哪一天，就在我没想到的情况，我又遇到那个人，然后今天我是underdog，我落水狗，那怎么办？所以呢，为什么大家说谈判最好是双赢？这个不是金科玉律哦。问题是呢，如果大家都有这样子勉勉强强的共识的时候，至少下次在我居于劣势的时候，我遇到那个人，如果那个人也是这样想的话，那大家至少不会整个变成一个非常 bloody 的一个谈判的过程。好，所以它不是一个规定，它也不是一个什么很严肃的理论，完全是一个基于理性的，基于一个对未来的回转率不确定的一个思考。好，那另外当然谈判呢，它有时候是可以拿来拖时间啊。我不想解决的事情，但我不想做决定，然后我也不想跟对方这个有太多的这个接触，那怎么办呢？那我们也可以说，那我们就来谈判。谈判你中间还准备啊，还要先讲地方啊，等等等等。好，中间过程可以很久。所以透过这个所谓的谈判的举行啊，我不一定是来解决问题，我也不是要得到所谓的双赢，而是来拖延啊这个事情处理的过程。再来呢，谈判还有什么一些目的啊？谈判啊，它也可以让你去了解对手的行为举止、习惯、思维模式。所以我跟你谈判啊，我也不是要解决什么事情的，我是想说跟你面对面谈一谈，看看你这人到底怎么样。因为从我的情资上面，从罗少将给我的情资来看起来，好像你这个人是怎么样，但其实呢，说不定你不是啊。所以我希望跟你碰个面，因为大家也知道嘛，写 email 或写信等等，跟面对面碰到一起的时候，其实呢感觉不一定会一样。所以我希望跟你面对面谈一谈，更深入的了解你这个人，或是说呢，我们可以透过面对面啊，或至少是这个直接的对话，不要用文字的方式，我们来交换一下想法。
这是谈判的可能会有的第3个问题了。那第4个，为什么我要来谈判呢？其实呢，有可能是你要去争取对外正面的形象。你们有没有发现啊？有些事情，在两方或是各方的这个冲突之中哦，有些人他有时候会比较倾向于去骂那些不参与和谈的、不参与协商的人，他觉得这个是破坏和平的人，或者怎么样的。所以有时候你为了要去争取你对外的那个正面积极的形象，你就说好，我愿意谈。但怎么谈？那是另外一件事哦。我可以在谈判里面跟你拖拖拉拉，我可以很不积极的配合你谈判，但是呢，我参与这个谈判。就像我常讲这个例子啊，我以前还在美国念书的时候，有一个朋友，后来他正好在2000年要总统大选的时候，回到某个政党竞选总部担任副总干事。结果呢，那个政党啊，被人家认为就是说，出来选举的这一个候选人不善言辞，所以当时另外的政党都要求要电视公开辩论的时候，我朋友的政党死都不讲，死都不答应。但是慢慢啊，你就看到这些其他政党就营造一个氛围，说你看吧，那个政党都不敢按照一般国外民主的程序，公开辩论会怎么样呢？总统大选这么重要的事情，反正应该要辩论一下，把你政策讲给大家听嘛。把这氛围炒到最后，好像变成不谈判、不去参加辩论的那一个政党，好像就是退缩、落后、保守等。没办法了，最后我朋友就被指派去参与什么呢？参与要不要进行电视政见辩论的这个谈判。没办法，因为我朋友的政党被逼到最后，已经情势越来越危险了。如果你还是这样一直往后推，一直在用保守防御的政策的话，你会失分失很多。所以最后我的朋友去啊，他说也很累啊，因为你得到的指令就是说不准谈成功，也就是说那个政党他的底线就是不谈，我不要跟你辩论。可是呢，我要派个人假装跟你说，好啊，我们来谈谈看怎么样辩论的方式比较好，比如说哪一天啊，是采取即时的还是录影的，很多。所以你有没有看到，像最近的总统辩论，那个中选会办辩的时候，他都会连身高都考虑到，有没有？有没有注意到？因为马总统相对比较高一点，然后另外政党呢就按照那个高度去定他那个排。虽然说我个人是觉得这样子不公平，也不是等于欺骗选民嘛。有些选民就喜欢个子高的、啊，有些选民就喜欢个子矮的、啊，不一定嘛。但是你就把它两个弄得一样高，我觉得其实反而没有真实的呈现候选人的面貌。那不管了，好，这个没有绝对的事情。所以后来我这朋友去啊，跟其他政党协商的时候，他说很累，因为你要凹各种的理由说不方便或那个案子不好。但是当其他政党说，那你的solution是什么？那他又不能提出solution，因为他提出solution的话，万一他说好啊，就照你建议做，那不就要辩论了吗？好，所以他在那一场里面啊，也是他去了好几次啊，前前后后协商，反正就是拼命打，好，很辛苦的一个。但是呢，至少那个政党他的算盘就说，我不要让我的公开的形象再失分了，至少表示我愿意参与协商讨论看看，要不要有个 public debate。好，所以当然以后要知道，你遇到一个谈判的时候，不要很高兴说，对，书上讲说谈判的目的就是双赢。所以至少这一次呢，我应该可以得到一点东西，不一定啊。对方跟你谈判，或对方愿意要跟你准备开始谈判的时候，很多算盘打的都不一样。好，这个请大家要注意到。好，另外再一个问题啊，那就我们学那么多谈判技巧，到底用处在哪里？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到书店去翻过一些相关的书啊？有些书写得好厚，各式各样，然后例子举得洋洋洒洒。但是如果这些书